喂，二家，揸住啦。点啊？高斯得刑警。呢个世界个个男人都一样，也是 Jeffrey。唔系喎，我唔一样噶。有几唔一样？我特别细心。心唔怪之冇拖拍啦，仲讲啊嘛？你帮我影张相，做咩无啦啦影相？帮我记录得我失恋嘅第一日。青春饭啊！静默静默望见小岛已变化，变化变化是我真心不变吗？系咪咁啊？影啦！嚟啦！眼前这个帮我影相的人是我从幼稚园开始就认识的男仔，他叫做杜志轩。你为什么有自己一个的？我请你喝吧。他从幼稚园到现在最大的分别就是没了个丸字，即是什么？即是幼稚。又有哪个会估到我们的关系会从一个呕吐袋开始啊？不是这个，是这个。喂，嗯，老实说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不是。那你捉我捉得那么紧做什么？我怕。怕你又想你？你想上来嘛。咁你捉实啲咯喎，系，系咩？我系中意你，都唔知咪真嘅。你有冇听过吊桥效应啊？佢话人喺高嘅地方咧，就会心跳加速，然之后呢种感觉就会呃到个大脑，等自己以为喺心度。系，虽然我好紧张，但我个心情我自己知噶嘛。边个知道啊？除非你证明俾我睇啊！点样证明啊？落去啊！哦，好简单噶咋，我哋而家一齐搭 lift 落去啊！唔系，我系话，啊，稳住心。哇！我头吹到啲痛咯。嗱，都话咗吊桥效应啊！张善如，我想清楚噶啦。其实跑对嚟讲咧，都系件好闲嘅事啫嘛。所以，不如我哋就张善如，俾你啊。咁我而家跳咗咯，我哋喂，呢、這个 sky jump 嚟嘅，唔系 bungee jump 嚟嘅。咁即系点啊？人与人之间相处一定要咁样嘅，一定要处处逼人，唔可以人让一步，系咪真系要逼死我啦？逼到我跳 bungee？ 'Cause when we're together, it feels like we're in heaven. If it will get dark, you'll be my million stars. I know I can lean on you. Ooh, you catch me like a leaf falling from a tree. If I be a shooting star, you make a wish. No, I don't fake this kind of feeling. Never felt so real. My heart is on the table 'cause you're my everything. I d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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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. I wanna marry you.'Cause when you're around, I know it's true. The way you make me feel.
feeling is so good, baby. So good, so good. Every single day was found apart. I wanna be with you. Baby, take my hand, hold it tight, just like you do. Feels so good, so good. When I wake up in the morning and I see your face, I'm becoming blind by your dazzling grace. What a beautiful feeling to be close to you. There's nothing else I wanna do. Ooh, and from the fields of flowers you chose to pick me, you're spreading sugar on my misery. And I don't fake this kind of feeling, never felt so real. My heart is on the table, cause you're my everything. I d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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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. I wanna marry you. Cause when you're around, I know it's true. The way you make me feel is so good, baby. So good, so good. Every single day was found apart, I wanna be with you. 再好的关系都可能会经历分手。我和杜智轩就经历了三次。子軒在小小的時候，家人就丟下了他，所以他很明白需要被愛的感覺。正正因為愛對於他來說太過重要，所以經常會令他陷入了一個悲觀的狀態，怕給不到幸福自己愛的人。喂，我問你，知不知道為什麼如果鐵達尼號今年才出航就不怕撞到冰山？為什麼？是因為冰山已經被人類用光了。喂，啲冰山融曬都唔使咁唔開心㗎，你再唔飲杯威士忌咧，啲冰融曬咧溝淡曬真唔開心啦，我知啊。定係因為利物浦拎唔到今年冠軍啊？輸曼城一分啫嘛，明年交咪得咯。杜子軒，我哋應承過大家，有啲咩都唔可以瞞住大家。Jeffrey 再加零眼，無啦啦提佢做咩啫？佢隔離嚟關咩事？我知道你一直想去北極旅行，之前又應承過你，但我一直都未做到。我今日見佢 po 相，我喺度諗，如果當初你仲同佢喺埋一齊嘅話，咁今日佢 Queen 另一個就會係你，而唔使再到同我講埋曬啲咩冰山融曬嘅爛 g 咯。你諗乜嘢啊？張善如，我係話如果啊，如果咧。Jeffrey 仲中意你，而你對佢仲有感覺嘅話咧，你可以同我講啊，我 OK 噶，我真係 OK 噶，你同我講一聲，我會主動離開。喺愛情面前出現自卑，覺得自己唔夠人哋好就讓愛，呢啲只不過係逃避，一啲都唔偉大。其实爱好简单，只是需要我喜欢你在我身边就够了。我们的第一次分手经历了15分钟，虽然过程很痛苦，但是原来都是过程。在那次之后，我们更加了解对方。喂 ，Jacky 啊，阿軒喺咪你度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你有冇見過 Kevin 啊？喂 ，Hello，Hello， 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阿軒喺咪你度啊？
星期四的一个朝早，他就是这样无声无息地消失在我生活里面。很多生活上面的细节都消失得一干二净，就好像他从来都没有出现过在我生活一样。我甚至不知道这一次算不算分手。每一日我都会在经过家的路等你，甚至去一些你都不会去的地方找你。你怎知道我到的？无论你在哪里我都会找到你的。今次我真的找你不到。第二次分手是我距离你最远的一次，就是这样过了四个月。所以我应该要放低你，定是要讨厌你？就好像电影情节咁，五个月前，子谦发现自己有好重嘅病，医生同佢讲，就算做手术都好，成功嘅几率都好细。本来佢谂住自己一个匿埋，唔俾我知，但系最后都系忍唔住嚟咗揾我。所以你就走咗一路一揾我啊？咩？我真系似啲咁嘅人咩？你知道人急起上嚟啊，咩地方都揾下。張善如，嗯，不如我唔去做呢個手術。如果我做咗嘅話，話唔定以後食唔飯。但係如果手術成功嘅話，你擘大眼第一個人就會見到我。我哋以後仲有好多好多個早晨，我哋仲可以慢慢一齊變老。其实你做咩决定都好，我都会支持你。我想问咧，咩？我上班嘅时候，第一个见到一个唔系医生咩？怕啦你。不如我哋 plan 下之后嘅行程好唔好？第一个要去嘅地方就系离北极最近嘅国家——格陵兰。我想去飛田新地食雪糕噶，都算系啊，都可以食雪糕嘅叫做。我想睇柯南嘅結局。認真少少得唔得？我想去一次西藏。我想去馬爾代夫。仲有去土耳其坐熱氣球。聽多次樹窿音樂會。仲有親眼睇到利物浦攞英超冠軍。我想
想復識，我想。我想死，我真的不想死啊！我不想死啊！我不想死啊！真的不想死啊！我不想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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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知不知啊？你俾我射少少嘢都唔俾我射啊！我唔想死，就我边度都可以去，我真系唔想死。唔会噶，我好翻噶。我依家净系想翻一次幼稚园，抱我爸去得唔得？呢度咁耐都冇变过，你仲记唔记得我第一次讲嘢系点啊？记得。嗰陣放咗好耐，你見到屋企人好耐都未嚟接我。之後，你仲拎咗盒維他奶俾我。如果咧，我哋真係有小朋友，我一定會每日準時接佢放學，同埋我唔會做怪獸家長，我會同佢講。讀書唔叻唔緊要，最緊要做一個好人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同埋做一個大方、識得分享嘅人就夠啦。我仲記得咧，嗰陣時你都冇飲到我支維他奶。我唔飲啊，你飲啦。點解嘅？都唔冻嘅，唔冻嘅唔好饮。你咁麻烦噶你，你使唔使我帮你雪里笔记啊？同埋，如果见到你饮得开心，我会开心过我自己饮噶。饮晒啦，去买果汁啦。静默静默望见小岛已变化，变化变化是我真心不变吗？从前从前说过今生再会吗？是那光阴盖过了我的牵挂，遗憾你我都分隔到两个空间，无憾与你。经历最共鸣的时间，在内心的话若讲出来难道太猛，他早替你预备了最华贵婚纱，城内有你的青春可多给我一次好吗，城外有你的天空可否给我一直对
一次是我们第三次分手，我想都是最后一次了。我一直以为分手是一样很自私的事，但是原来很多事我们都没办法控制，就好像今次我没同意过，甚至连你自己都没同意过要分手。杜子轩，你知不知道你说过你跟其他男人都不同，你特别细心，但其实你一点都不细心，你还很大头虾，你大头虾到连分开的时候都不记得说拜拜。我不会忘记你的，因为我会永远都记得你还差一句拜拜，还有那支未买的维他奶。在树荫之下，阳光出来难道太晚，只想那个愿望会进入你心窝，承诺过你的东西不知不觉消失空中，原谅我已经不可亲手给你一段美梦，你在人海中要过得愉快，未来世界与你不见不散，沿路有我的声音，今生今世不必孤单，唯独有你的星空，今天昨天一样灿烂，我没权阻止命里的聚散，但求你会在远处的悲欢世界活得惯，承诺过你的东西不知不觉消失空中，原谅我已经不可亲手给你一段美梦，你在人海中要过得愉快，未来世界与你不见不散，沿路有我的声音，今生今世不必孤单，唯独有你的星空，今天昨天一样灿烂，我没权阻止命里的聚散，但求你会在远处的悲欢世界。静默静默望见小岛已变化，变化变化是我真心不变吗？从前从前说过今生再会吗？是那光阴盖过了我的牵挂，遗憾你我都分隔到两个空间，无憾与你经历最共鸣的时间，在内心的话若讲出来难道太晚，他早替你预备了最华贵婚纱，城内有你的青春可多给我一次好吗，城外有你的天空可否给我一直对话，我仍然只想你过得愉快，大人世界没有不吐不快，留住最美的一刻，今天多了一束鲜花，其实我已经不差，今天又吻帮你拍下，这镜头画面在爱恋地带，绝无见怪，为你记低温馨信